欢迎收看村里最早回家过年的村花 Lucky 瑶在农村高能量的一天。今朝有酒今朝醉，生活不要太疲惫，劝君更尽一杯酒，你说我丑那我走。想要有人爱，干活要勤快，一大早把衣服来晒。为什么我天天洗脸还没有我的口袋干净呢？昨天拿了一天的锄头跟铲子，两只手好酸痛啊！目前来说腰还没有什么不舒服的地方，就剩这两个手。我估计提锅都提不起来了，不想自己煮早餐了，直接上街去嗦粉去吧。Let's go。你有你的诗与远方，我有我的懒与嚣张。今天我这个美食博主偷个懒不做饭了，因为昨天实在是体力超支了。昨天的50块钱零花钱都没花完，今天我直接硬气一点。平时我都是吃凉拌粉，今天我要来个6块钱的香干卤粉。再来搞个凉拌菜，今天就不用提锅了。昨天家里面还有点剩菜，新买了一包饵料，拿个快递就可以回家了。天才在左，疯子在右，我在中间，我是天子。今天中午咱们就吃剩菜了啊！这个昨天剩的芋头剩排骨，这个也是昨天剩的鸡爪，这个今天去街上买的凉菜。吃完咱们就得赶紧去上钓位了啊，因为这个天气比较凉快，早点出去，早点多钓点鱼回来。OK， 钓鱼佬已经吃饱喝足，咱们直接出发出去钓鱼了呗。今天还是去那个我第一次拿白条报户的地方，是我要去那个养羊的那个阿姨那里确认一下牵羊的时间。就是这只追我的单身狗，它刚刚又想上来追着我叫，我停下来了，它就不来了。你过来呀，你过来呀！啊，你不是挺厉害、挺嚣张吗？被我的气势吓跑了。到了养羊的这个大妈家里，刚好她也在家。我妈说要养的话就养一只公的，一只母的。我之前跟她说好的那只白色的小羊是一只公羊，我问她母羊多少钱一只，她说要1000多。这只花色的母羊也挺好看的，但是它的价格让我死心了。已经跟大妈说好了，礼拜6上午过来牵羊，牵那只小羊仔，白色的。这河里的水位怎么下去那么深呢？以前站在这里就有水了。哇，这下面还有点滑。先来打一桶水。先来开个饵，今天咱们用这款新饵料蓝鳍青春版6重新香，这里面添加了赤尾青、丰年虾、长蛹、蝗虫、黑水满、蚯蚓等等，蛋白质含量非常高啊，适口性好，听说鱼儿非常喜欢吃，咱们今天就来试一下。听说这个蓝鳍青春版6重新香，5米加5米，10米之内没有对手。今天就让我这个钓鱼新手小白试一下，看是不是有传说中那么好。一打开就有一股浓浓的香味，我都想吃了。哎，作为一个专业的钓鱼佬，必须要用量杯。1比1啊！今天的目标咱们就是钓个10来条鱼就行，差不多了，半杯的。再来半杯的水，搞里头，打湿。OK， 给它反醒5分钟。今天在街上面买了个7星漂，自带线组1.5的主线，试一下看。你们老是说要我用7星漂，今天就尝试一下用7星漂吧。钩子的话，咱们用这个4号金绣钩。哇塞，我这饵料开的真的是非常相当之完美，这软硬度真的太完美，太哇塞了，都不用加拉丝粉的这款。开干！不是吧哥，我调个瓢又挂地球了，又废了一根钩子。完蛋了，今天没带剪刀，这直线拆都拆不了了，我打了10结啊！没有剪刀这个我真的拆不掉，我只能换主线了。换了个主线，然后换了个漂，但是我这个漂好像露出太多了，露了10目啊，好像我那个铅太轻了，
因为今天我没带剪刀，所以不能剪铅，又不能从其他地方拿铅绑上去，今天只能这样子钓了，感觉好难啊！终于上了一条鱼了，我的天哪！我还以为这里没鱼了呢。今天第一条，终于来了一条鱼了，终于有信心了，起码发了7、8竿才来了一条鱼啊！哎，看我这饵拉的，哇塞吧！继续，好个哟，来了！别跑！一条接着一条。好个等。又来了！这一发下去就有啊！我的天哪，一竿接着一竿啊！好个等。没搞到。好个等。哇，来了！来一条，第四条。有人啊！差点这里跑了，我的天哪！双钩！我的天哪！今天第一次双钩。我说怎么拉起来有点重量？不对呀，我还以为是条大鱼啊！别跑，一条都别想跑！我还以为勾到肚子里去了，我那不得又得解线，搞里头。嘿，搞里头，又来一条，哇，第7条了！哎，压死你，我才能伴你去。第7条，一上去就来了，哇塞，又是双钩！我天哪，这2条好大呀！我的天哪，兄弟们看一下，桶都快装不下了。今天这个桶太小了，快有10条了。你有病！好个等。今天第10条。好像是双钩了，然后好像掉了一只，哇塞，发财了！一放下去就有，哇塞，这条好像比之前的都大。第10条掉了，我靠！有个阿姨过来把她的船那个线弄了一下，这个船就是他们家的，然后她就一直在旁边看我钓鱼，跟我聊天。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跟她聊天说话太大声了，起码发了10几竿才中一条鱼。终于来了！大妈一走我就酷上鱼啊！果然钓鱼的时候还是不能聊天，不然鱼儿都专心听你的八卦，都不吃鱼饵了。又来一条，装不下了，这个桶啊太小了。1条、2条、3条、4条、5条、6条、7条、8条、9条、10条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，兄弟们、大哥们、大姐们，17条，今天突破 Lucky 瑶历史最高纪录啊！哇塞！厉害！兄弟们，这条好像跟其他的品种不一样啊！这条啊，你们看看，这个是不是传说中的翘嘴啊？你看，跟人家这嘴巴好像有点不一样啊，这个斜一点，而且身上的颜色也不一样。这个鱼鳞细，这什么品种？有大哥们知道吗？打在评论区。今晚回家吃鱼啦！我的天哪！